大家好，今天给大家分享这台32寸液晶电视的维修。它的故障就是图像间歇性闪烁。大家可以注意看一下这个字符的显示，间歇性的出现，时有时无。为了让大家能够看清楚一点，我们输入信号，输入图像，看一下。这是我们一位同行拿过来维修的，据他说，主板、电源板、逻辑板全部都换了，还是没有解决故障。其实这也算是一种常见故障，如果没有一点解决的经验，再好的技术也是不能解决问题的。引起这种故障的原因就是背光高压、异常放电，干扰主板正常工作。故障部位一般都是在背光灯条的卡槽或者背光接线的接头上出现松动或者氧化造成的。有时候出现故障间隔时间长，有时候间隔时间短。今天我就把这种故障的处理方法分享给大家。这款电视用的灯箱是塑料壳的，大家只要发现是塑料壳做的灯箱，使用时间长了都会引起这种毛病，处理方式一样。我们首先把背面的电路板全部拆掉，然后单独给灯箱铺上一层铝箔纸，这个五金店里面有卖的。铝箔纸铺好以后，再把电路板原位装上，插好连接线就可以了。我把视频延长几秒钟，大家可以慢慢的看一下效果，故障有没有消除。谢谢大家收看。